做乜靜英咁啊？守夜咩家陣？我哋過嚟聽下。我最近還在收藏幾首好聽的歌，我播給你聽啊。咩歌嚟㗎？有冇第二首啊？當然有啦。馬年臭閪，乜臭閪，乜臭閪，乜臭閪。有冇啲英文歌聽下咧？英文歌啊，也有啊。又幾特別下喎啲歌詞，仲有冇第二首啊？那我給你聽聽這首。女就夠索啦，可唔可以換個首播咧？那我給你聽一首更嗨一點的。靚仔，你跟陣玩一下嘛？